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健康漫谈，我是阿健。最近台湾真的是多灾多难，豪雨下个不停，不只造成大家生活上的不便，更容易让我们的健康亮红灯。大雨过后，家里或多或少都会有积水，甚至有些地方还会淹水。这时候，很多病菌就特别容易滋生，像是钩端螺旋体病、类鼻局、肠道传染病，还有大家最害怕的登革热。所以今天阿健就要来提醒大家，大雨过后，当我们在清理家园的时候，有3个非常重要的防疫步骤，大家一定要牢牢记住，这样才能守住我们的健康防线哦。防疫第一步，装备要齐全。清理家园可千万不要赤手空拳就上阵，请大家务必穿上雨鞋，戴上绑水手套和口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淹水过后的污水、污泥里头可能藏着很多我们看不到的细菌和病毒。如果赤脚踩进去，或是直接用手去接触，一旦有伤口，就很容易被感染。像是类鼻局跟钩端螺旋体病就是这样来的。所以保护好自己，从头到脚的装备可不能少啊。防疫第二步，饮食要注意。大雨过后，环境卫生难免会受到影响，这时候最容易发生的就是肠胃炎。所以我们在饮食方面一定要特别小心。记住，食物和饮水一定要煮熟煮沸才能吃下肚。另外，如果食物保存太久，或是发现有变质的状况，就千万不要再吃了，免得把病菌吃下肚，让自己上吐下泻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清理家园很累，可别再让自己生病咯。防疫第3步，清除滋生源。最后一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，那就是要彻底清除滋生源，预防登革热。大家应该都听过巡、导、清、刷这4个字吧？巡就是要巡视居家环境的每个角落，看看有没有积水容器；导，把积水倒掉；清，把不要的容器都清除干净；刷，如果有些容器像是花盆底盘有青苔或虫卵附着，一定要刷洗干净。雨后，蚊子特别容易繁殖，只要有积水，就可能变成登革热病媒蚊的温床。所以大家一定要仔细巡视，把所有的积水都清除干净，不给蚊子任何机会。清理家园虽然辛苦，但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健康，这3个防疫步骤，请大家一定要确实执行。装备穿好，饮食注意，滋生源清除，就能大大降低感染疾病的风险。好了，今天健康漫谈就聊到这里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我是阿健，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喽。